小曼姐，方夫人，小曼姐，小曼姐，你看谁来接你了？小曼姐，这姑娘长得真漂亮，你是谁呀？小曼姐，我是米烈呀，我是大宝啊。不认识，我是方静心的表妹，我是米烈呀。小曼姐，教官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对不起，他在这里整整关了7年，吃了不少苦头，精神上受了点刺激。那你看这样好不好？我先把小曼姐接回去，暂时住一段时间。好。据我所知，中共在汉口设立了办事处，只要你想去的话，可以去汉口找周恩来。现在国难当头，如果你们愿意的话，我可以为你们安排抗日工作。谢谢龙教官。现在黄小曼女士最想见到的就是她的亲生骨肉旺儿。这事儿，我会让我妹妹带着旺儿去找她的。小曼姐，吃饭吧。能听见我说话吗？要不我来喂你。我知道这些年你受了很多的委屈，吃了很多的苦。不过现在好了，一切都过去了，不会再有人来伤害你。我求你了，说句话行吗？旺儿。什么？旺儿，旺儿。哎，怎么样了？是啊，小曼姐她怎么样了？还是不吃。7年了，也不知道小曼姐是怎么过来的。我听说这人坐牢坐久了，慢慢的就会丧失语言能力，就像哑巴。小曼姐一定受了刑，甚至是电刑。王八蛋龙门坑，我找他算账去。站住！这个节骨眼上，你就不要再添乱了。那小曼姐受的罪就白受了，我们死去同志就白死了吗？1927年国共合作，咱们死了那么多的共产党员，难道现在鬼子一来，我们就一笔勾销？还要护着那个蒋介石吗？现在谁打内战，谁就是民族的罪人。你是中共党员，下级服从上级。你们两个别吵了，现在当务之急是帮助小曼姐恢复记忆还有神智。你有什么好办法？既然小曼姐对旺儿念念不忘，那我们就在旺儿身上想办法。李团长，根据我部获取的情报，驻守在宝山县城的是黄埔系的周记生旅，2天前，周部在吴淞口的滩头偷袭了我们，打死打伤我士兵200余人，这个仇我们一定要报。马棍，这个周记生旅长，你可认识？不但认识，还是我黄埔的同学，是我的班长。马棍，如果我派你代表我去宝山县劝降，你能不能完成任务？你要派我去，我当然得去。可是我了解周继生，他宁死也不会投降的。那这么说，你是愿意试一试喽？马顾问，不会一去不复返吧？我说过了，他宁死也不会投降的。他宁可把我的人头挂在宝山的城墙上。马顾问言之有理，各位。我军要树立必胜的信念，趁现在宝山县防御空虚之时，我们一天之内一定要拿下宝山县。
同心术，同心术！这里是总本旅团，给我接第六航空队。李团长，第六航空队，我第八旅急需帝国空军支援，轰炸宝山县。 陈长官，宝山告急，宝山告急！日军从东北支援而来的关东军第八旅团攻击宝山，攻势凶猛，我的人目前及牺牲过半，急速调增援部队。周旅长，你部就近还有多少官兵？陈长官，我的旅有两个营支援罗店了，现在宝山县只剩下一个连的步兵了。周旅长，你不是还有一个山炮连吗？可是我的山炮连只剩下三番炮弹了，被执行休，火炮增援。几声兄弟。 我们都是黄埔军人，陕西连的师和南京教导总队三零六团已经上了火车，明天就可以抵达上海。首要任务是夺回罗店，巩固宝山。你旅就是剩下最后一个人，也要坚守三天。是，陈长官。报告，吕总，日军从西门再次发起攻击，双方拉锯，已达十次之久。就算拉锯一百次，也要保证城门不失。现在的整个上海，就是一个大熔炉，无数的部队填进来。 瞬间就被融化了。我们的部队，一个师一个师的投入战场，有的不到半天，就损失过半。我们截止到现在，宝山县还有一个连的步兵和山炮连，已经算好的了。随便坐吧。 丁邦，好。这个是送给你和旺儿的，还带什么礼物呀？丁邦，你还活着，我们还能见面，真好。文雅，你是越来越年轻了。你怎么样？你还好吗？还好。 为什么还没结婚啊？这个年头，谈恋爱不太合适。当年我在奉天被捕，被我哥强行带回了南京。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，所以就在报纸上登了离婚启事。因为我不想成为你的累赘。文雅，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。我不怪你。 今天我来啊，是为了小曼姐的事情。当年小曼姐跟我和旺儿一起被我哥带回南京，7年了，她一直被关在监狱里，过着暗无天日的生活。我想要救她出来，可是我无能为力。她现在已经被释放出来了，但是在精神上呢，受到了严重的刺激。 医生说得了一种间歇性遗忘症，时而清醒，时而糊涂。我知道，对不起，我没能照顾好小曼姐。文雅，说对不起的应该是我。方老师在牺牲之前，我答应过他的，会好好照顾小曼姐，我愧对方老师。这7年里，逢年过节，我都会带着旺儿去探视小曼姐。 可是我没有告诉旺儿，小曼姐就是她的亲生母亲，这是我和小曼姐的默契。这样好。旺儿是小曼姐活下去的唯一希望，每次旺儿去探望小曼姐，小曼姐都很高兴。如果没有旺儿，恐怕小曼姐早就…… 小曼姐，文雅，是你啊！他们怎么能这么对你啊？文雅，你帮帮我吧，让我痛快一点。小曼姐，你别这样，你别这样。我知道，让你亲自动手是有难度，求你帮帮我。你去找你哥哥，让他
给我一个痛快，别不要再折磨我了，小曼姐，你不能放弃自己。你想一想，你还有旺儿呢，旺儿，他可是你的亲生儿子，你要是死了，他怎么办？旺儿，旺儿，你要坚持下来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把你救出去的。等你出去了，你就能跟旺儿团聚了呀！你不希望有这么一天吗？对，薇娅，你说的对，我不能死。作为一个共产党员，我不但没有对不起党，也没有对不起组织，我一定要活下去，我不能辜负我的儿子。小曼姐，你能这样想就对了。我一定会带着旺儿经常来看你的啊！谢谢你，薇娅。旺儿知道我们不是他的亲生父母吗？应该不知道。你丈夫呢？我没告诉他。他在教导总队的军营里。他的团已经接到蒋委员长的命令，即将拉到上海参加淞沪保卫战。看来日本人的野心真的是不小啊，这么短的时间战火就烧到了上海。哎，薇娅，旺儿呢？在后花园。有件事情啊，我想跟你商量一下。鉴于小曼姐的身体状况，我想是时候把真相告诉旺儿了，你看呢？旺儿，帮爹给你讲个故事。在1927年的时候，有一个男孩在上海出生了。他妈妈生他的时候，他的父亲不在他们身边。那他父亲在哪里呢？他的父亲当时被关在了上海的龙华监狱。他为什么被抓起来？他是坏人吗？他的父亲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人。好人为什么被抓起来呢？旺儿，我听雅娘说，每到逢年过节，她就会带你去老虎桥监狱探望一个阿姨。是的，她好可怜，好可怜的。那你说这个阿姨是好人还是坏人？她怎么可能是坏人？她对我可好了，她帮我叠了很多小纸船、小房子，还教我唱歌呢。那现在帮爹告诉你，这位阿姨啊，已经回来了，她非常非常想见你。好啊。明天就让我雅娘带我去见他。旺儿，后来那个男孩的父亲在监狱里被枪杀了，他母亲也遭到了通缉追捕。奉天有一位女记者收养了这个男孩，你就是那个男孩。不，这不是真的，不是。旺儿，雅娘，帮您说的是真的吗？千真万确。你的父亲叫方进新。是黄埔军校的教官，你的亲生母亲叫黄小曼，他们都是共产党。你是不是想把我还给小曼阿姨呢？不，旺儿，她不是你阿姨，她是你的亲娘，你是她亲生儿子。雅娘，你是不是不要我了？我不走，我要跟着你一辈子。旺儿，雅娘一直没有告诉你，是因为你还小，现在你长大了。得知道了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为什么，方爹，你是不是不要我了？旺儿，我知道这件事情对你来讲非常的残酷，但是现在你的妈妈她遇到了困难，她非常非常需要你的帮助，你愿意帮助她吗？旺儿，你看看我。旺儿，替
听帮丁说你好几天没吃饭了，我来喂你吧。快吃啊！能听我说话吗？我就是你的旺儿啊！你看看我，我就是旺儿啊！你不是，你不是我的旺儿，我的旺儿呢？我来看你，你又不认，你到底想怎么样？不，别骗我！你别骗我！别骗我！啊，别骗我！要不要我们进去看看吧？米莲，如果连旺儿都没办法的话，你们进去有什么用啊？小曼阿姨，你还记得吗？现在我才知道，你是我的亲娘。你就是我的儿子，我是你的娘，我儿。娘娘看看你。你真的和你爹长得很像，金熙，你看到了没有？这就是我们的旺儿，他刚才叫我娘了，他刚才叫我娘了，这不是好了吗？小曼姐。哎，小曼姐，小曼姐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谢谢，谢谢你们替我抚养了旺儿。小曼姐，你能认得我们了？米莲。维亚，丁邦，大宝，我认得你们。因为旺儿他叫了我一声娘，把我的神智给喊了回来。这些年，我就是靠着旺儿活下来的。我早就死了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娘，我爹长什么样子的？你爹呀，他是一个文质彬彬的书生，跟娘一样，都是共产党员。那啥是共产党员？这个呀。现在一句话两句话也说不清楚的，等你长大以后啊，你自然就会明白了。我只知道我舅舅是国民党员，你们有区别吗？那区别大了。你爹呢，
就是死在国民党的手里。是舅舅杀的吗？不是他亲手杀的，但是跟他有关系。娘，我有一些不明白，既然我舅舅他们那些国民党杀了我爹，又关了你七年，现在为什么你们又跟他们合作了呢？因为我们都是中国人呢，现在日本人他们侵略我们，要占领我们的土地，让我们做亡国奴，所以呢，我们中国人呢一定要团结起来，跟日本人干，把日本人赶出中国去呀。娘，好了，很晚了，咱们去睡觉吧。娘，你说我今天晚上能梦见我爹吗？只要你想，就能啊。嗯。来了，丁文，大宝，我想跟你谈谈。今天就算了，太晚了，有点累，想休息一下。大宝，我求你了。好吧，出去谈吧。我知道，你还在怪我抛弃了丁邦，嫁给了凯瑞。那是你的选择。可是，我是想成全你和丁邦。我以为，我跟丁邦离婚，他就能跟你在一起。可是没想到，你们现在都还没有结婚。照你这么说，我还得要感谢你了，是吧？大宝，我只是想。你不要再记恨我了，你是我最好的朋友。说老实话，我没有想到这辈子我们还能再见面。行了行了，行行行，别再哭了，我最怕看到人家在我面前流眼泪了。我不怪你，都不怪你了，行了吧？谢谢你，大宝。说实话，人生有多少个十几年，我跟你都做了十几年的朋友。你跟米莲，跟定邦，现在到底怎么样了？我也不知道，鬼知道定邦心里在想什么。要不然，我去找个机会问一问定邦，看他心里到底是有你还是有米莲。不要。为什么？没有为什么。你是不是怕定邦选择米莲，没有选择你啊？你不要再说了，给我留点希望好不好？虽然我知道，这希望很渺茫。可是你们三个不能一直这么下去啊！定邦终究是要做选择的，你和米莲终究有一个人是要退出的。现在国难当前，我们这些感情的事都是小事，打鬼子才是最重要的。报告林总，日军第八混账旅再次向我方发起总攻，我们怕是顶不住了。正在检查，告诉英雄们，哎呀，撑不住也得撑，紧急啊！临阵脱逃，老子毙了他！是。参谋，到！首都教导总队的增援部队到了没有？报告吕座，他们的列车受到日军飞机的轰炸，现在在苏州正在找军用的列车，中午恐怕到不了了。吕座，吕座，你没事吧？吕座，吕座，参谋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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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狗日的关东军，老子跟你拼了！
撤退了，！弟兄们，看到了吧？鬼子没有三头六臂，也他娘的怕死！ 坐听吧。据我得到的情报，日本关东军第八旅团的军事顾问，竟然是马浩天。我那些得意门生，有两个，做了共产党的干部，一个做了国军的旅长，还有一个。 竟然做了无耻的汉奸！这几天，周继生扼守的宝山县城，正是这个马浩天想要图谋占领的要地。你需要我做什么？我记得你是一个优秀的狙击手。如果让马浩天继续留在上海，他将会成为日军的活地图。他知道我们国军太多的软肋。 为什么是我？因为你知道他将在什么地方出现。丁邦。喂，听到情况了。 报告，东门被日军攻占！喂，听到情况的，报告，东门被日军攻占！听到情况的，吕座，西门也被日军攻占！喂，听到情况的，听到吗？请见陈长官，我是周继生，我旅被三路日军包围。 这次恐怕是在劫难逃了，三千健儿几乎牺牲殆尽，可敌方攻势未减，而援军还未到，我已下令，誓死与宝山共存亡。他日抗战胜利，你城界尽管无损口，如波浪如山，那就是我来见你了。 弟兄们，给我重新夺回城门！吕座，吕座，吕座，站开！吕座，吕座，不能再打了，再打下去，我们旅就会全军覆没了。吕座，北门还在我们手里，我们撤吧。是啊，我们出城吧。这是你们共同的想法吧？是吗？是。你们带着电台，领各自弟兄们从北门撤吧。就算是我孤身一人。 我也绝不撤退！李连坐，别说了，大丈夫为国尽忠，浴血疆场，马革裹尸，何其壮哉！抗日之前，我们一直在剿灭红军，都是中国人，那仗打得窝囊啊！可现在倒好了，我们面对的是日寇，战死疆场，是一名军人的荣耀，荣耀你们懂吗？好。 报告长官，我们全部失守了。弟兄们，给他们拼了！弟兄们，给他们拼了！
为什么没有见到马昊天呢？蒋介石这次把他的中央精锐金属派来上海，几个德国机械大师几乎消耗殆尽。天皇陛下已经委任朝鲜恭亲王为上海派遣军司令，亲王殿下认为一旦上海沦陷，南京就指日可待了。大宝，看到马昊天没有？没有，找不着他。丁鹏，咱们还是先干掉松本吧。换个地方。天空黑客万载！天空黑客万载！刚才拍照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过来？我是满洲国的警察，不方便与皇军合影。这个周继生旅长，是你黄埔四期的老同学。你看他的遗体该怎么处理？他是中国军人，真正的军人，请好好把他安葬。没问题。这一仗是鄙人自九一八事件以来最难堪的一仗。来啊，找块上好棺木，将他好生安葬。嗨。昊天君，现在宝山县在我们手里，你作何感想？皇军现在虽然已经拿下了上海近郊，但是也付出了伤亡50000余人的代价。我想，下一步中日将在上海市区进入巷战，而且长期焦灼。南京政府已经增编到80万，上海派遣军仅有10万人，恐怕难以支撑。大本营已经向上海增援了5个师团的兵力，德国驻华大使陶曼德也在出面调解。仗都打到这个份上了，想和解是根本不可能了。我想校长一定会以举国之力来应对这场战争。看来你对你们蒋委员长还是比较了解的。想当年我是校长最信任的学生之一，可没想到现在我却站在他还有全国人民的对立面。昊天君，醒醒，你的选择没有错。宋伯君，你别太自信。我知道贵国军部有关于3个月战胜中国的预言，但是我相信南京政府派出的部队一定会打破这个预言，你就等着瞧吧。哼。太君，马上死的，糟糕，咱们被发现了，快走吧。走。周继生以身殉国，同志们也很难过。你们这期学员，我最得意的有3个人，一个是周继生，还有就是马昊天，但是没有想到马昊天竟然做了叛徒、汉奸。教官，对不起，我没有完成你交给我的任务。我本来打算让定邦杀了松本，可是没想到出来个人当了替死鬼。九一八以后，你们在东北沦陷区接着抗战7年，这已经完全超乎了想象。教官，有件事情我一直没弄明白，当初校长为什么要放弃东北？他心里到底是怎么想的？其实校长也想跟日本人对着干，但是我们的实力相差太大。校长这些年一直在暗中积极备战，就是为了有一天能跟日本人对抗。你们也看到了，我们在上海，日本人先后投入了8个师团，共25万余人，而我们呢，投入了73个师，共70余万人。70万对25万，我们都没有胜算的把握。现在战争成焦灼状态，那上海保得住吗？难。周继生殉国，宝山2次沦陷，白崇禧的桂军1天之内就打残了6个师，杨森的川军顶上去估计也撑不了多久。现在的上海就是一个绞肉机，
再多的人进去，也全都变成肉泥。喂，找谁？龙教官，我是马浩天。马浩天，你在什么地方？怎么会往我这里打电话？我现在在闸北的一家公司办公室。龙教官，请马上转告校长，日军第一军柳川军长率两个师团和一个旅，刚刚在杭州湾登陆。你是说日本在杭州湾登陆？对，日军将切断浙赣线，并从嘉兴、松江包抄国军的后路。赶紧报告校长吧。马浩天，你为什么把这情报给我？龙教官，我希望能赎罪。男人呢？我先挂了。给我接委员长侍从室。喂，陈布雷先生吗？委员长现在在哪？我有重要军情要向他汇报。什么？刚走？去了第三战区指挥部。喂，喂，马上给我接第三战区指挥部，快！陈司令，我是中统局的龙文康，我现在有个十万火急的情报要汇报。日军第一军柳川军长正在率两个师团又一个旅在杭州湾登陆。校长马上抵达第三战区，请司修兄马上转告。嗯，教官，日军企图包抄国军主力，国军在这个时候应该立刻向无锡、芜湖、南京还有浙赣线撤退。没想到小鬼子这么厉害，一招遏制我们70万大军。校长得知此情报，一定会令第三战区全线撤退，依托芜湖、西城等防线，节节抗击日本人，消耗他们实力。那南京呢？南京离上海直线只有300公里，有宁沪铁路，还有公路。一旦上海失守，首都南京将兵临城下，岌岌可危。我听说，德国大使陶德曼不是正在进行外交调停吗？他们提的条件，我们根本无法接受，我们没有别的选择了。日本人已经开始空袭南京了，南京人民即将经历一场浩劫。丁邦，前几天我跟校长提起了你，校长还记得你，你有7年对日作战经验，留下来帮我，相信我，你肯定会前途无量的。教官，时至今日，我个人前途无关紧要，如果战事需要的话，我留下来。好。喂，校长，你们回避一下。好。校长，您刚抵达第三战区指挥部。文康啊，刚才司修向我报告了日军杭州湾登陆的情报，你的情报来源是否可靠啊？校长，我的情报来源是前线日本关东军第八旅团军事顾问马浩天。马浩天，这匹马是不是当过丰田警察局长的黄埔生，后来被罢了官了？他现在当了日军顾问，无耻之尤。校长，马浩天说他想赎罪。我已经让子修立即给浙江省政府和海岸警备队去核实，日军杭州湾登陆对我威胁极大，决战上海的作战计划可能功亏一篑，我明天就赶回南京。国民政府自为适应战况、统筹全局、长期抗战起见，本日移驻重庆，
此后将以最广大之规模从事最持久之战斗，以中华人民之众、土地之广，人人抱以必死之决心，以其热血与土地凝结为一，任何暴力都不能使之分离。凯瑞，你怎么了？灰夫人，上海沦陷，团长的撤退过程中受了伤。文雅，你不用担心，我没事。快把团座扶进屋里，快。北平沦陷，天津沦陷，上海又沦陷，这蒋介石又要迁都重庆，难道这南京也要拱手让给日本人？文雅，啊，哥，你来了。哥，你的伤怎么样？不碍事，过几天就好了。那就好，我刚刚开完会回来，校长任命唐生智将军担任南京卫戍总司令。你们教导总队由原来三个团扩编为三个旅，你留下来担任旅长。哥，为什么教导总队要留下来呀？这是唐生智司令的意思。淞沪一战，我军伤亡惨重，很多部队都被打残了。你们教导总队虽然也被派去支援上海，但是队伍总体上还是完整的，毕竟你们是部队上的精英嘛。哥，我服从命令，跟随我们队长和唐司令誓死保卫南京。好。文雅，你抓紧时间收拾一下，跟我撤离南京。不，凯瑞不走，我也不走。现在不是任性的时候，一旦日军三面合围南京，双方激战，南京将变成一座死城，懂吗？那样我就更不能离开了。我也是一名记者，我也有我的使命。龙教官，丙方，你来干什么？八路军南京办事处要撤了，我来通知小曼姐他们撤离。那你呢？我留下来，参加保卫南京的战役。决定了？对。龙教官，我请你把我安排在你的部队，哪怕当一名士兵，我也愿意。你想好了，留下来。可是九死一生啊！这我明白。好，哥，你怎么又来了？我跟你说了，凯瑞不走，我也不走。我不是劝你走的，林定邦决定留下来了，参与南京保卫战。凯瑞，他有多年的对日作战经验，我要把他派到你们旅。啊，哥，这不合适吧？这个。这有什么不合适？他是黄埔科班毕业，又有对日作战经验，你们要精诚合作才对。他是共产党。凯瑞，你说什么话呢？现在是国共二次合作，桂永清那头，我跟他打个招呼吧。那好吧。李旅长，希望我们精诚团结，共御外敌。嗯。定邦，你没有必要留在这儿，这里没有你们共产党的队伍。现在是国共合作时期，我是一名军人，面对日寇的肆虐，我岂能一走了之？你怎么那么执拗呢？大宝、米莲、小曼姐，你们劝劝他吧。定邦，你真的决定留在这儿吗？对，我决定做的事情，任何人阻止不了。哎，定邦。定邦不走，我也不走，那我也留下来。你们两个就不要跟着凑热闹了吧。我让你们帮着劝定邦，你们怎么也要留下来啊？薇雅，我们不是累赘，我们在东北的时候也打了七年鬼子呢。我也是，而且北伐的时候我还当过卫生员呢。你们知道留下来意味着什么吗？意味着你们十有八九可能牺牲在这儿。知道要牺牲，你怎么不走呢？这个时候不分男女不分老少，都只有一个想法，趁热打鬼子，这口气大家都咽不下。你们真的决定要一起留下来吗？嗯，是的。那行吧，既然你们都已经做了决定，我也不劝你们了。现在呢，
办事处的李主任，他已经把我的工作安排在武汉，去筹备《新华日报》在汉口的分社。那我就把旺儿也带走了，你们不用担心我。郝太君，一起拍照，快点！日军已经席卷江南，南京处于包围之中，由战局大事观之，今后交战有百害而无一利。贵军苟欲继续抵抗，南京将焚于战火，千年文化毁于一旦，十年苦心经营将化为乌有。行了，别念了，下去吧。是。小日本欺人太甚，竟然劝我们投降。等他们到了光华门，我们就用炮声来回答他们。杀他个狗日的！是是，吕座。报告吕座，日军先头部队已经到达紫金山，对紫金山老虎洞发起攻击。好，下去吧。是。这老虎洞由我们教导总队的三旅五团防守，他们想攻下来，没那么容易。李旅长，日军这次来势汹汹，我们得做好多方面的准备，恐怕老虎洞凶多吉少了。林定邦，你是看不起我们教导总队？我们教导总队可是全国军中最精锐的部队。您误会了，我没有任何瞧不起你们的意思。好吧，等打起仗来，我倒要看看你们共产党有多大的本事。玉莲，说实话，你真的不该留下来。这可能是一场恶战，我想想，我必须留下来陪大家。不知道这一战会打多少年，也不知道咱们会不会等到胜利的那一天。你不要太悲观了，我想我们团结一心，一定可以等到胜利的那一天的。据情报说，现在日军分三路向南京围攻而来，其中有一路就是松本和马浩天率领的关东军南下旅团。马浩天？对。浩天君，你觉得我们需要多久才能拿下老虎洞？这很难说，老虎洞是紫金山的第三峰，要是想夺下紫金山第一峰，俯控南京城，就必须拿下老虎洞。万将军，嗨，命令田野联队不惜一切代价拿下老虎洞。嗨。这个位置一定要防住。对，然后接下来，报告吕座，老虎洞被日军攻破，罗团长和全体官兵壮烈牺牲殉国，现在日军开始进攻紫金山第二峰。什么？这才不过半日，老虎洞就被攻破了？是的，吕座。你先下去吧。是。林定邦，你是如何判断出我的士兵守不住老虎洞的？十年前我参加北伐的时候，在南京的外围打过仗，所以紫金山的地势我还是熟悉的。那么你觉得他们能攻破我们第二峰吗？第二峰的地形相对于老虎洞来讲更容易防守一些，所以李旅长，你就安心防守光华门。我觉得日军应该在第二峰遇到挫折。凯瑞，情况怎么样？听说日军进攻到南京的外围紫金山了。老虎洞已经失守了，第二峰正在鏖战。哎，你们怎么过来了？温雅，跟你丈夫说，我不要留在卫生队，我要去前线打仗。大宝，既然是打仗，在前线还是在卫生队都是一样的。既然一样的话，那我要去前线跟第八军打仗。黄大宝，你胡闹！我们教导总队还从来没有让女人上过前线。那既然从来没有的话，那我就当第一个啊！不行。怎么了？你看不起我是吧？黄大宝，
你先下去。不行，我要跟你去前线打仗。记住你自己的身份，服从命令。昊天君，你觉得我们需要多久才能拿下第二峰？教导总队是中方的精锐，而且他们凭借有利地形，恐怕短时间之内难以拿下。我还不信这个邪了，桂永清要跟我打硬仗，我奉陪到底。我们大日本帝国的皇军，他从来没有怕过。等我们攻下了南京，逼迫你们蒋委员长签字投降。到时候高官厚位任你挑选。还是算了吧，打完这仗我就退休了，这打打杀杀的日子我算是过够了。这可不行，我们大日本帝国还需要你，怎么可能让你归隐山林呢？啊日本人啊，在哪儿？哪个方位？总队长，光华门外突然发现日兵，大概一个连队，怎么进来的我也不清楚。明白，我们得誓死保卫光华门，如果光华门失守，我提头去见你。两位共产党同志，准备好战斗了吗？李旅长，我们早就准备好了。要不这样，咱们比一比，看谁鬼子杀得多。哪儿那么多话？怎么了？你不敢比是吧？还说，我早知道你不敢。那是什么？来人！林座，那边是什么？那边好像是个面粉厂，必须炸掉。如果让敌人占领制高点，光华门就危险了。李队长，给我派几个人，我去执行这个任务。林警报，敌人正在进攻，你怎么出去？用绳子顺下城墙。警报，你知道，出去就再也回不来了。这我知道。警报，我跟你一起去。好，李队长。下命令吧，准备绳子。是。你们一定活着回来，我在这等你们。嗯，你放心吧。快来不及了，快走吧。好。走。走。
急送给！也不知道定邦还有大宝现在怎么样了。他们吉人自有天相，应该没事。米莲，定邦和大宝呢？我怎么没看到他们？他们下去了。下去干什么呀？问你丈夫吧。听我说，文雅，是这样的，我们有个疏忽，城外面粉厂的制高点被敌人占领了，所以……李凯瑞，你是故意的，是不是？你故意派定邦和大宝下去执行任务，就是想让他们死。
其实你一直很在意我和丁邦之间的感情，是不是？薇娅，在你眼里就是这样看我的？你明知道谁下去谁就得死，为什么还让他们两个下去？薇娅，这林定邦和花大宝的命是命，我的认识的命就不是命了吗？再说了，林定邦是自己主动请缨的，花大宝也非要跟着他。文雅，我知道你担心定邦和大宝，说实话我也挺担心他们的。今天要不是他们炸对面坟场，这城墙就守不住了，你知道吗？他们两个现在还活着吗？我相信他们一定还活着。你快点，好了没有啊？行了。哎呦，这衣服一股死尸味，臭死，受不了。臭什么臭？现在什么时候了？到处是鬼子，将就点吧。啊，行行行。有情况。坏了，这只日本兵明显是冲国豪门去的。这些鬼子是想偷袭，走过去看看。好。不知道丁邦和大宝他们怎么样了，他们一定不会有事的。米莉，我想出城去找他们，你敢不敢跟我一起去？现在吗？嗯，利用夜幕掩护。可城外都是日本兵，太危险了。正是因为危险，我就更应该出城去接他们了。好，我跟你一起去，我们偷偷溜出去。总队长，日兵的一个旅团占领了光华门外大校机场旁的通光营房，随时有可能对我们光华门再次发起攻击，请再派些人来支援我们。什么？现在只有宪兵教导团的一个加强排？行，一个加强排我也要。谢谢总队长。明白，如果光华门有事，我提头去见你。报告，报告李座，夫人和米护士出城去了。什么？薇娅，你干什么去？我要去找丁邦和大宝。城外到处都是日本兵，太危险了，你给我回来。你放心吧，我们会小心的，你不用管了。走。不行，我要出城去救他们。不，李座，还是我去吧。让我带着搜索连出城搜救就行。老黄，李座，千万不要惊动鬼子，不要恋战。防守光华门的兵力本来就不够，天亮以前务必赶回来。老黄，拜托了，你们一定要活着回来，咱们继续防守光华门。李座，我一定把夫人还有米护士安全带回城内。赶紧回去报信。好。吕团长，我们三个连队和炮兵连已经分批到了光华门，只要你一声令下，就可发起演习。不急，等中国军队后半夜疲惫酣睡之时。具体时间定在几点？就定在凌晨两点，通知我们的勇士，一旦进攻南京城，可以为所欲为，不留战俘。嘿，宋伯君，这为所欲为是什么意思？也就是说，可以想干什么就干什么。这怎么行呢？这会伤到老百姓的。再说了，不留战俘是违反日内瓦公约的。昊天君啊，你太天真了，我们皇军都没有吃的了，拿什么去养活那些战俘啊？难道你们真的准备大开杀戒，对老百姓烧杀抢掠？我们旅团从上海一路奔袭而来，都是各连队各中队自筹军粮，也就是说我们的后期补给已经中断了。如果我们不抢中国人的，我们吃什么？
可他们不是敌人，他们是无辜的老百姓啊！在南京政府的那些达官显贵已经逃到武汉去了，留在南京的那些草民和士兵，只能怪他们命不好了。我知道了，淞沪战役你们死了这么多人，你们这是要报复，要发泄。昊天君，你说的没错，我们就是要用屠刀在中国的首都南京彻底摧毁国民政府抵抗的意志，让蒋介石颤抖。这是谁下的命令？不瞒你说，这是我在苏州前线指挥部亲耳听到朝鲜恭亲王下达的命令。估计被围歼的中国士兵加起来有十几万，而我这一次攻打南京的皇军总共才五万人。为了防止中国军队的暴动，朝鲜恭亲王和谷寿副师长一致认为不留战俘。我想看看下达命令的文件。很遗憾，这份秘密命令在当时被传阅之后便当场销毁了。你们这么做不怕被新闻界曝光？偷袭了？应该不是，听着枪声稀稀拉拉的，过去看看。好，快走威亚！艾克，喂！小鬼子给糟蹋了，实在不行，我们和日本人拼了！夫人，丁邦，你们没事吧？丁邦，快！终于找到你们了，快跟我回城吧！是啊，快走！对，快走！掩护！快！你看，对面的鬼子好像正在不断集结兵力。李总，天都这么晚了，他们应该不会进攻了。您都好几天没有休息了，天一亮又是一场硬仗，您先休息一下吧。我挺担心文雅的，也不知道她现在怎么样了。嘿，李总，你看，他们好像回来了，我去开城门。不对，是小鬼子。快叫醒兄弟们，准备迎战！好，狗日的小鬼子，想偷袭我们，没门！鬼子来了！狗日的小鬼子，有李凯瑞在，休想踏进光华门半步！兄弟们，给我挡！
我们来晚了一步，已经打起来了。看来鬼子的阴谋没有得逞，李凯瑞还是比较警觉的。弟兄们，准备好，准备战斗。等等，怎么了？就你们几个上去，那不是送死吗？零零八，你什么意思啊？看不起我弟兄是不是？我不是看不起你们，我的意思是，好钢用在刀刃上，要打就打他个狠的。怎么个打法？炸掉他们的迫击炮。这方法可以。我知道鬼子的迫击炮连在哪儿，我带你们去。好，我也去。不行，你留下来照顾文雅。我。大宝，你听我说，大宝。如果我们干掉鬼子的迫击炮，这个时候围攻光华门的敌人势必会赶回来增援，到时候你找机会带文雅进城。那好吧，那你们一定要多注意安全。我知道，走吧，走。文雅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文雅，你现在是不是还爱着丁邦？没有。没有，你别骗我了。明知道外面有那么多鬼子，你还跟米店冲出来，你也知道冲出来是九死一生，你还冲出来啊？我现在是有丈夫的人了，我承认我对丁邦还有感情，可是这种感情或许已经转化为一种亲情了。我真觉得我自己挺倒霉的。怎么这么说？倒霉自己爱上一个不爱我的男人。大宝，其实我能感受得到，丁邦是对你有感情的，他自己没有意识到罢了。或许他自己明明知道，但是因为曾经辜负过你，而无法摆脱他内心的愧疚。但愿如此吧。我看他的愧疚啊，已经变成了亲情。他把我当成了亲人，当成妹妹。在奉天，从黑虎山到抗联密营，他从来就没有把我当成恋人。你知道吗？我就两个愿望，一是把鬼子赶出中国，二就是嫁给丁邦。现在看来，我这两个愿望都很渺茫啊。大宝，如果南京这场仗打赢了，我一定给你们两个当红娘。那要是打不赢呢？如果打输了，我们就退到武汉继续抗战，到时候我还是可以给你们两个当红娘的。出击一下。不用了，我们兵力不足，能守住光华门已经是万幸了。你去检查一下伤亡情况和弹药。是。大宝，大宝，大宝，鬼子来了！鬼子，鬼子好像撤退了。什么？他们撤退了？看来定邦跟米烈他们得手了，来，我们进城吧，走。来，
李座，骚夫人和花大宝回来了，在哪里？已经进城了。走。文雅，他受伤，凯瑞，你受伤了？腿上挨了一枪，不碍事的。快，快送医院。是，慢点啊。来，大宝，他们呢？他们已经找到我们了。但定邦说要干掉鬼子的迫击炮连，我看应该是成功了。好，好样的。 进不了城了，先撤吧。告诉你的弟兄们，迫击炮就地掩埋，撤。是，迫击炮掩埋，撤。是，走。李凯瑞，现在定邦，他们就一个班，你给我带一个连，我去接应他们。一个连？花大宝，你疯了吗？那一个排吧。 不行，那一个班呢？也不行，那你要我带多少人呢？对不起，我一个人也不能给你。你怎么可以这样？大宝，我是奉命防守光华门的，没有上级的命令，我不能随意派兵出去。哼，没有上级的命令，不可以随意派兵出去是吧？那好，我知道怎么回事了。你老婆文雅有事儿，你就派人出去救她；别人有事儿，你就不救。你分明就是见死不救。你这么说，我也拿你没办法。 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我最后问你，你答应给我多少兵，我去救定邦。花大宝，你要保持冷静。现在在城外的不光只有他林定邦，还有我的警卫连长和不少战士。你以为我不想救他们吗？可我只能保全大局。我不懂，我不懂什么保全大局。我只知道你见死不救。那我告诉你，大局就是守卫光华门，保卫南京城。 是校长，我在处理善后，马上就坐最后一架飞机去武汉。文康啊，国民政府南京朝天宫还有上千箱故宫南迁的文物，来不及运往武汉。你看看能不能再弄两条船，从下关码头装运开往武汉，什么都可以丢，老祖宗留下的国宝不能丢。记住，文化是民族复兴的根。是校长，我马上去做，明白。 校长，我马上和航运局联系，现在的船实在太难弄了。汤生智总司令在日军攻城前就已经表示要与南京共存亡，下令将所有船只都撤离了江边。你去找党生智，传达我的口谕：扫天宫的国宝一件也不能落到日本人的手里。是校长，我马上去做。 凯瑞，现在前线怎么样？光华门还在我军手里，城墙上、城外到处都是敌我两军的尸体。妹夫，你跟我说句实话，南京城还能坚持多久？根据卫戍司令部的战报和我的战地观察，日军拥有绝对的制空权，炮火猛烈，南京的明长城虽然坚固，但无法抵挡日军飞机轰炸扫射，无法挡住日军的榴弹炮。 我十分信任，等一死报国。我愿你带着文雅尽快的离开南京。文雅现在负伤了，正在吉林医院里开刀疗伤。你赶快去医院，等她手术后立刻带她走。我求你了，带她去武汉。文雅怎么就负伤了呢？伤在哪儿？重不重？还好，子弹穿过她的小腿。对不起，妹夫。 我刚接到校长命令，要去执行公务，等我把这项公务执行完，我马上去接文雅。你要保重，啊！局座，老虎桥第一监狱典狱长刚刚来电话询问，监狱里关着的那几十位江西老区的红军俘虏该怎么办？他们不是早就让转移到江北了吗？红军俘虏归戴笠戴老板管，让监狱找他去。可是戴笠戴老板从武汉给典狱长发密电。 要将俘虏通通处决，胡闹！这不是公然撕毁
国共合作宣言吗？那您的意思是？马上给监狱回电话。现在国难当头，给共军俘虏每人发杆枪，让他们组成突击队，去前线打鬼子。还有，监狱里的死刑犯，被判处10年以上徒刑的犯人，但凡愿意打鬼子的，每人全都发套军装，拉去雨化台作战。但凡战死者，全都按烈士待遇，给家眷发抚恤金。可是，万一戴笠那边向委座告刁状，说我们私通共产党的话，这现在都什么时候了，还想要窝里斗？除了是我负责，老子上军事法庭。是，局座，这是卫戍司令部给您留下最后一张机票了。钱秘书，你跟了我10几年，你老婆有8个月的身孕，在机关家属撤退时，她没能挤上卡车，没走成。这张机票还是留给你老婆和她肚子里的孩子吧。局座，我谢谢您的关心，可这张机票我不能要。您是局里的重要人物，您必须回武汉主持工作。起来，你就别跟我推辞了。已是你们家3代单传，由于受到钱壮飞案件的牵连，这么多年了，我都无法提拔你。这张机票，就算还这么多年我欠你的情吧。嗯。等你老婆到了武汉，给你生个胖小子啊。去做。卡根，美丽，我给你们掩护，你们先走。好，走。再也不能这么做了，可把我吓坏了。丁邦和米恋他们回来了吗？还没有。他们呢？也没有。都怪我受伤了，要不然我应该和他们一起偷袭日军的。刚刚大宝问我要人去接应他们，我没有同意。你为什么不同意呢？我的任务是守住光华门，现在日军兵临城下，大军压境，出去多少就会死多少，我不能让我的兄弟们白白去送死。那丁宝和米莲他们怎么办啊？是生是死，就看他们的造化了。薇儿，你别太担心，注意身体啊。谁呀？快把门打开，这儿有人受伤了。快进来！啊，老人家，你们是日本人？我们不是日本人，我们是中国人。这光华门、紫金山都打仗了，你们是军人？算是吧。刚才我的朋友受伤了。老人家，你家里有温开水没有？有。你们家有剪刀没有？有。啊，快拿来。哦。剪刀。好。米莲，会有些疼的，你得忍着点。死我都不怕，还怕疼吗？有你在身边，我什么都不怕。来吧。好。别怕，不碍事。老人家，谢谢你了。哎，都是中国人，举手之劳就别客气了。哦，对了，还没有问您怎么称呼啊？
人家都叫我老林头，哎，这是我孙女双儿，现在就我们爷孙俩相依为命了。这还真是巧，我也姓林呢。哎，那咱们还是一家子了。对对对，姐姐，你可真厉害，刚刚取子弹那么疼，你喊都没有喊一声呢。也疼，可是喊有什么用啊？是不是？老人家，这日本人都从上海打过来了，你怎么没躲一躲呀？哎，这往哪儿逃啊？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。我就不信了，这日本人能不分青红皂白的乱杀人？老人家，如果能躲的话，还是尽量躲躲吧。林先生，你朋友有伤在身，这大半夜的行动不方便，我家里有个地窖，要是不嫌弃，先凑合一晚。好，谢谢了。别客气了，来，林先生，你看。怎么不睡啊？我看着你睡。又打了一天一夜，天应该也快亮了，你不睡怎么行啊？没事，我就在这儿靠会儿，你快睡吧。想问一下，龙文雅在哪儿？你知道吗？啊，在16号病房，在那。谢谢。哥，醒了，腿疼不疼？你真要把哥给吓死了！你说你是不是傻呀？竟然跑到城外去救林定邦，难道你心里还装着那个男人吗？哥，只要他还活着，我就放心了。不提他了，我弄一艘船，你跟我去武汉。那凯瑞呢？凯瑞他是军人，没有命令，他哪儿也不能去。定邦他们回来了吗？你还真的是无药可救了。我不知道，没有任何消息。哥，你派人去找定邦、大宝还有米恋他们吧，求求你了。行，我答应你。但是你必须准时到下关码头，这外国轮船可不等人呢。好，哥，谢谢你，我答应你，去武汉。老人家，谢谢你啊，昨天晚上收留了我们。哎呀，应该的，别客气了。我们走了之后，你们也抓紧时间赶紧走吧。好。
好，我们收拾收拾就走。后会有期。好，后会有期。走吧。再见。是鬼子。快快进屋，进屋，快进屋，快！李团长，你真的有必要亲自指挥光华门的战斗？光华门之战对我来说非常重要，我必须让我的旅团第一个攻进南京城。可驻守光华门的是交刀总队李凯瑞旅，有全套德式装备，很难对付。郝天俊，你对那个李凯瑞了解吗？不是很了解，但是我认识他的老婆龙文雅，是龙文康的妹妹。是那个登报和林定邦离婚的龙文雅吗？是。真是冤家路窄。郝天君，怎么对付李凯瑞的教导总队还需要你出谋划策呀？我是没办法，只能强打强攻了。李团长，前面有间木屋，要不我们歇一会儿，喝杯水，再继续行军吧。好。走。是。走。看来这是一间空屋子。房间有人。难道他们已经跑了？马建军，带上几个士兵，方圆三里之内一旦发现中国人，给我格杀勿论。嘿。宋伯爵，别紧张，我看呢，他们应该已经跑掉了。哼，华天君啊，这次南下作战多亏了你啊。等攻下南京之后，我一定向司令部为你请功。请别乐观，南京是六朝古都，城墙坚固，国军坚守严密。好像是马后天，恐怕没这么轻易拿下。你们认识上面的日本人啊？嘘，先不说了，来，走。来啊，把我的酒拿过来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要雅席喝酒啊？今日最佳的伴侣就是烈酒和女人。郝天君啊，等攻下南京之后，你一定要带我去秦淮河的花船上听妓女们唱曲。好，来。想听什么曲呢？我想听秦淮河上的名妓吟唱千古传颂的名曲。那是最好的古典音乐。哎呀，我真是不理解你们日本人。郝天君，你不觉得我们俩很像吗？我们像？不可能。为达目的绝不罢手，想要得到的东西不惜一切代价。其实你我本质上是一种人。你错了，我们有本质的区别。什么区别？我还有点人性，作为丈夫我不会嫖妓，而你呢？完全没有。你疯？你公然在我手上抢走我最心爱的方子，这个仇我是一定要报的。好啊，我等着。等攻下南京之后，我们就在紫金山上决斗。行啊，用刀还是用枪？随你挑。不瞒你说，你们中国有两样东西最让我痴迷，一是你们中国的古董，二是你们中国的土地。那宋伯爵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你。什么问题？你是真的喜欢方子吗？当然，我和方子从小一起长大，青梅竹马，我对他的感情是真的。那你为什么不了解他？他跟我说过，在你屠杀中国人之前，他是挺喜欢你的。可惜啊，现在说这些都已经没有用了。方子已经是你的夫人了，马浩天。其实有时候我真的挺恨你的，我恨不得扒了你的皮。我也一样。报告吕团长，我已派人搜过了，方圆几里之内
我们已经是万幸了，不对，是小鬼子。我跟你们也好，你们也好，你们也好。我已经把夫人还有米护士赶走了，朋友受伤了，老人家离家出走，没有发现任何中国军人的踪迹。难道那个中国军人还在这个房间内？开始论。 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？除了我们发出的，没有听到任何的声音。郝天君呢？我也没听到。难道他们不在这个屋子里？先生，郝天君啊，看来今天酒是喝不了，要不我们直赴光华门吧？行。 把这烧了。嘿，娄先生，爷爷，爷爷，林先生，我们虽然素昧平生，但我感觉你是好人。我有一件事想求你。您说，我不行了，这双儿就托付你们照顾了。 你放心吧，谢谢了。爷爷，爷爷，你醒醒！爷爷，爷爷，你怎么了？爷爷，别说事。 消灭掉！吕座，你有所不知，他们藏在那洞里，不但根本就打不到我。笨蛋，我想办法尝试过了，根本没有办法。你别说了，把单交给我，我来解决。好，把个单我都给他，还要个白卡子肌肉。你给，把个单我们开，还要个。 在哪呢？就在光华门附近。
我们一定要把这军活捉活的跑，从他嘴里应该能知道光华门的防守情况。司马军，还是让我去吧。你确定？对，他是我死对头，我一定要亲手抓住他。好，那就有劳昊天君了。 抓活的，快走！走，快！黄大宝，别躲了，快出来投降吧！我有话问你。 米恋在哪儿？马昊天，怎么哪儿都有你！你不一样吗？好，那我告诉你，米恋已经死了。你说什么？这不可能！你爱信不信？反正我刚才告诉你的都是事实，米恋已经死了，不要想了。你别骗我！你爱信不信？小心点。你是人的话，给我一个痛快吧！我问你，米恋在哪儿？我不是已经告诉你了吗？我不相信他会死，你还挺痴情的，都当了一个狗汉奸了，还想着米恋。不过我说的都是事实，我也不知道米恋是死是活。你别骗我！我没有骗你。他和定邦去光华门偷袭日军的迫击炮，你觉得他还有生存的希望？ 你就给我一个痛快吧，让我去见米恋，还有定邦。我不会杀你的，松本君要活的，他要了解光华门的情况。呸！你以为我跟你一样，会当这个汉奸吗？花大宝，好汉不吃眼前亏，识时务者为俊杰。识时务是吧？你这辈子活得像条狗，就是因为这三个字。你敢骂我是狗？骂你是狗是便宜你了，你猪狗不如。你。 好，太君，把他押回去交给松本君。哎，放开，放开！哦，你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走开！别碰我！走开！ 八嘎，八嘎，放开！别开枪，太君，别开枪！松本君说了要活的。马顾问，松本长官只说要活的，可没说不让玩一玩。马顾问，你是心疼了吧？你是共党？我当然不是了。那好，马顾问，请你到旁边稍等一下，如何？ 走，马昊天，救我！你一定要救我，否则我永远都不会原谅你的。放开我！花大宝，你也救救我们吧！啊！呸！我爹不是要加入北伐军吗？所以被马三告发了。 工人纠察队的兄弟们，你们听着，我们是来调解矛盾的。马昊天。
是工人纠察队先对我们攻击，我们才还击的。等攻下南京之后，你一定要带我到秦淮河的花船上听妓女们唱曲。好啊，想听什么曲呢？我想听秦淮河的名妓吟唱千古传颂的名曲。那是最好的古典音乐。放开我，放开我，华姑娘，放开我。行了，我是个坏人，但我不是无药可救的人。如果我眼看着你被日本兵糟蹋，等我死了，黄泉之下我如何面对米烈？马后天，你救了我，杀了日本兵，松本那边你怎么交代？我不回去了。那你去哪？我要留下来跟你们一起参加对日作战。你决定了？你带我进城，我要面见唐生这次令，向他汇报敌军的情况。日军很多方面我都了如指掌。你说真的？站住！顶邦，大宝，你们怎么会在一起？顶邦，你先把枪放下吧。要不是他救了我，我就被三个日本兵给糟蹋了。你说什么？是这样的，三言两语说不清楚，你去相信我一次，把枪放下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之前就给龙教官传递了日本人在杭州湾登陆的消息。虽然我和日本人在一块儿，但是我是人在曹营心在汉。啊，对了，我知道日本人的进攻计划还有部队番号，请你尽快带我进城，我要面见唐生智唐司令。我也把我知道的一切情况都告诉他，或许这样能守住南京。我凭什么相信你？你可以不相信我，但我这次是真想将功赎罪。米烈，你能原谅我吗？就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我希望这一次你能改邪归正，不要再让我们失望。一定。那你说吧，你想怎么做？现在日本人三面包围南京，只有平离扬子江的水西门可以进城，我们要抓紧时间。行，就按你说的办，走吧。走。命令部队所有炮火向光华门城墙一点攻击，我就不信光华门的城墙再厚还能比我们的炮弹厉害。嘿，三十度広げ後半を狙え。撃て撃て。百炮齐放，我们光华门左侧城门已经被炸开了。什么？左侧城门已经被炸开？怎么着？我命令你，必须阻止日军的进攻。如果日军进来，我要你的命。是。快快快！快快！将缺口堵死了。快快快！吕座，他就是典狱长。报告旅长，陆军监狱典狱长奉中统局副局长卢文康的命令，带领监狱的红军官兵和死囚犯前来加入你部参战。好，欢迎。我这现在正是缺人呢。旅长，发给他们每人一杆枪和一套军服。红军兄弟们，衣服你们自己从地上给我扒，枪从地上给我捡。是爷们儿，跟我一起打鬼子，打死一个够门，打死两个抓一个。旅长，这位向先生，他是红军第一师的一位营长，这是敢死队，就让他当队长吧。向先生，我就任命你为敢死队队长，这里就交给你了，保障完成任务。快快快快点，快点，来来来！居然连监狱里的囚犯都救不上，可见是无兵可调。万景军，嘿，命令第一中队向缺口发起第一波进攻，第四中队发起第二波进攻，第二中队为机械部队，第三中队为预备部队，
机关枪中队和山炮部队火力掩护，我们要不惜一切代价拿下光华门。嘿，总队长，日军攻势凶猛，光华门左侧已被日军山炮炸开一个缺口。卑职明白，卑职一定誓死保卫光华门，绝不让日军踏进光华门半步。什么？你们要亲自来督战？那太好了，你们能来，肯定可以鼓舞前线官兵的士气。江队长，哎，吕座，你怎么来了？江队长，你们这是在干什么呀？如果万一缺口堵不住的话，咱们就和小鬼子同归于尽。好兄弟，你们都是好兄弟啊！报告吕团长，马浩天不见了。什么？他带去追捕华大宝的几个士兵全部被杀死，而马浩天和华大宝踪迹却无。难道马浩天背叛了我们大日本帝国？我想他没有这个胆量跑。难说呀。那怎么办？要不要我马上派下人马去追追他？不用了，现在我们的当务之急是攻下光华门。再说了，马浩天对南京地形这么熟悉，就算我们派人去追，恐怕也追不到了。哎，干什么的？兄弟，我们是防守光华门的李凯瑞旅的。光华门的，跑这来干什么？光华门那边正在血战，所以绕到这边。哎，他怎么穿日本人的军官服啊？哦，他是打入到敌人内部的咱们自己的同志。哦，苏勋正在吗？进去吧。走吧。日本人又开始发传单了，说只要中国军队放下武器，不予抵抗，就可以保证生命安全，并且说了，想安家的还可以给安家费。他们在撒谎，派遣军司令部已经下令，对中国战俘一律格杀勿论。走吧。站住！兄弟，行个方便，我们有重要的情报向唐司令汇报，请你通融通融。不好意思，我们唐司令不是任何人都能见的。这关系到南京保卫战的成败，请你相信我们。看来你们是真想见唐司令，我不怕告诉你们，唐司令不在司令部。那唐司令到底在哪里啊？这是军事机密，我不可能告诉你们，请回吧。现在怎么办？去光华门找李凯瑞，通过李凯瑞找到桂永清总队长，然后通过他再找唐司令，只能这样了。我跟你们一起。我们得快点。报告长官，江阴炮台电报。下去吧。是。给我爹校长，快！
校长，我是龙文康，江阴炮台已经失陷，日军第三舰队已经完全封锁扬子江，形成对南京的合围。我们已经搜不到南京的消息了。文康，劳驾你去一趟吧，到江北找第三战区长官顾作同，请他传达我的命令。是，校长。让顾作同转告党生字，如果南京情势不能久持，可相继撤退。教导总队这点家底不可全部平光啊！校长，您的意思是让教导总队撤离南京？我已经给雨花台的教导团下令撤出阵地，向城外突围。是。报告，进来。旅长，定邦，你小子命这么大，我还以为你死了呢。哎，你还活着呢，我哪能死啊？你怎么进的城啊？南京城三面被围，只有北面的水西门留了一个口子，我们是从那儿进的南京城。哦，对了，我给你介绍个人，他叫马浩天，是我黄埔的同学。你就是曾任奉天警察局局长的马浩天？是我，刘参谋长，有，拿下。是。哎，李旅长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你怎么跟这个人到一起了？你听我跟你解释，昊天呢，他知道自己以前错了，他这次回南京是想将功赎罪，帮我们一起防守南京。他会帮我们防守南京？对，昊天对日本人的情况十分了解。昊天，你快说说。旅长，明天下午一点，要是派遣军司令部再接不到国军的投降书，他们就会对南京发动总攻。这个是他们的攻击计划，还有部队番号，请尽快交给唐司令。这不是你该想的问题，带去。是。走，请一定要相信我，我真的是来帮你们的。李旅长，你是不相信我吗？我不是不相信你，我是不相信的马浩天。可现在大军压境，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啊。可谁又知道他不是日本人的奸细呢？这样吧，在黄埔的时候，我和马浩天都是现任中统局副局长龙文康的学生，而且我听龙副局长讲过，当时就是马浩天向他通报了日军在杭州湾登陆的情报。如果您这还有什么疑问，可以打电话给他，以便核实。好吧，我跟龙副局长联系一下，看看马浩天说的可是真话。没有人啊，是不是还在医院里？有这可能，我们去医院看看吧。走。嗯，走。你们都还活着，真是太好了。对了，这个小姑娘是谁啊？她叫双儿，她爷爷被日本人杀了，丁邦收留了她。对了，马浩天也跟我们一起进城了。什么？怎么回事啊？他本来是要抓我的，但是后来他救了我。我跟丁邦说了，他应该是想改过，所以丁邦想给他个机会。可是马浩天这个人还能信吗？你怎么没和你哥哥一起去武汉养伤呢？医院派了一辆救护车送我去下关码头坐船，可是半路上轮胎坏了，我哥的轮船就开走了。李旅长，李旅长，请你相信马浩天一次吧，他提供的情报对我们防守南京非常有价值。我是不会把他的话转达给总队长的，因为他的话是真是假还有待验证，尤其是对待俘虏格杀勿论这一条，你林定邦千万不要传播出去。对了，今天陆军监狱来了一支敢死队，作战非常勇猛，让我李某佩服。定邦，有件事我要拜托你。你说，明天日军就要发起总攻了，我作为军人战死沙场是我的光荣，我死而无憾。如果李凯瑞真的战死在城头，请你照顾好文雅。